92年，浙江女远嫁印尼，去参加宁诺大学同学的爪哇岛特色婚礼。早上好，姐妹们，周末6点不到，从家里出发啦。我们今天要坐小火车去雅加达附近的一个城市喝喜酒。哇，好多人在晨跑呀！到火车站了，这就是三宝龙非常复古的火车站。这就是三宝龙的火车站，我就把车停在这个火车站的停车场。来这机子上拿票啊，然后里面进去就是坐火车的地方。我是用的护照。我们先买咖啡。火车站里面有很多这样小小的便利店，这个是印尼的 KFC， 有个小窗口可以买。我们的火车到啦。对呀。我们的火车，但是还有30分钟它才开，现在在等咖啡。印尼的火车也有餐车车厢啊。我们在最后面。好。粉色的车厢，印尼的车厢，我们的座位这买来了。这个是可以拿下来放脚的，你看充电口也有，很不错啊。这车厢2个人一排，挺好的。发车喽！我们到达的这座城市叫茂雾，这个还挺现代化的嘛，看着。天哪，这个风扇怎么这么大呀？巨大无比。到酒店了，酒店是新郎给我们订的，新郎就是我们的大学同学，非常印尼 style 的酒店。600块人民币1晚的酒店长什么样？风景挺好的。来酒店的商场吃个午饭先。要专门吃炸鸭的，炸鸭真的是非常非常绝，炒河粉太香了。好有锅气的那种香味。印尼这个辣椒酱啊，大概有10几种你可以选。烤鸭也好吃。补充点能量回酒店睡个午觉，起来已经是傍晚了，直接出发去婚礼现场。Happy wedding！ 下来。走。走吧。我们坐这个车去参加婚礼啦。不妙的是开始下雨了，而我们同学的婚礼是户外的。我们到喽。到了。放红包的前台，你看他们穿的都是个拍呀，好像在巴厘岛一样。男生嘎令是我们研究生的同学，好可爱呀，好有那种学生时代那种感觉啊。户外婚礼，然后是自己取餐，先去见一下新郎新娘，他们已经在吃上了。哇，这么大一只狗，好可爱啊，好美啊，这个顶。我们现在在这边排队过去给他们祝福，那只狗也在给他们祝福。Hello, congratulations, congratulations, happy wedding. 我们也去盛一点食物来吃吃这个印尼当地的本地的特色食物。咖喱鸡肉，对，这是什么汤啊？这咖喱鸡好像是，这个是什么缸豆？这个是印尼的虾腱，有 barbecue 好像，铁板肉、铁板鸡肉。哇，这两边排队的人，这边排队一下啊。好开心！这是我今天的穿搭，我打算生完孩子之后也去做一套印尼当地的可帕亚传统服饰，羊肉撒带和这个鸡肉撒带。我们同学他们举办的是印尼当地非常有特色的爪哇岛婚礼，昨天他们已经在自己家里举办了仪式，父母给女儿喂饭，撒上鲜花水，送女儿出嫁。这个喂饭环节跟我们还挺像的。我们走过来了，因为现在雨停了。太漂亮了！今晚举办的就相当于是婚礼派对。统计那个谁上去合照。Lanjut dari Nottingham Nimbo. Nottingham Nimbo. Oh iya. Hello， 那这期视频就先到这喽，感谢陪伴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